我是主持人林彦青，我是主持人李寻，欢迎收听高雄广播电台 AM 1089 FM 94.3 彩虹旗的世界。今天的议题应该也是一个很基本的常识，也很多人其实也好奇。Oh, OK， 它还蛮符合我们的彩虹旗的世界的那个原意嘛。嗯，我们要谈一些有关于 LGBTQQ 哈，现在两个 Q。嗯嗯嗯、不过听说现在发明了100多个名词，嗯、所以我们也讲不了哈。LGBTQQ 哈才6个，嗯嗯，哎的这样子的一个哎样貌。今天会讲这个议题呢，是有感于像国外他们在做青少年性教育的时候，嗯嗯、像有一些的青少年呢，他们为了要让他们知道有一些的礼节，还有性别上的一个样貌，嗯，所以他们会有办舞会啊。你说高中毕业的那一场舞会，嗯、哦、哎，那可是非常重要的。就是所有的学生，美国的，特别是在美国哈，美国的学生这一辈子最期待的一件事，哈，就是高中毕业的时候的那个舞会呀， yeah, 这是他们学习如何邀对方，对对对对，然后穿什么样的衣服，对，进到那样的场合，对，还有所有的礼貌，对，也在那个当下就做训练，尤其为了。他们将来真的要起开约会的时候，对，他就明白他要用什么样的行为可以做得比较漂亮，嗯、而且得到别人的肯定。嗯，那个是一个社交非常重要的一个等于算是练习。我觉得应该算不只是练习呢，我觉得应该是最终回的那个检验，检验你大概哈在这高中、国高中，你到底是不是一个受欢迎的人。你会不会交朋友，甚至特别是谈恋爱，就因为国高中在美国的校园已经都在谈恋爱了、嗯、那所以这一个舞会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检验。你曾经有去参加过吗？没有，因为 我是去读硕班的哦，所以但是我听说，对对对，但是我所有周遭，譬如说他们的小我的朋友他们的小孩，或是我以前在读书时候我的好朋友，因为他在美国嘛、嗯、他移民到美国，他都会告诉我，他会寄那个当天的照片、嗯、他们当天然后把那个尤其他们的毕业照，高中时候的毕业照，还有那一天舞会穿着打扮都会告诉我，还有电影也看很多。嗯，可是说到这里我就挺好奇的，我们的青少年呢的性教育，他们是用环境，对，我感觉起来是环境、嗯、你说我们的吗？他们的，他们也是还有一个环境的性教育、嗯、是我们自己呢，你觉得有吗？没有、嗯、哎呦，这么肯定啊。是啊，因为我们的教育是一个纯洁教育，我们整个教育都是一种教会我们的小孩，就是呢，外界其实是你是纯洁的，所有的人都很纯洁，然后美好的，不会有坏人的。万一你遇到坏人的时候，你应该学习怎么样自我保护的。可是我都觉得那种自我保护的方式不是那么的符合现实。其实现实本来它就是一个可以是可怕，可是它也是有趣、好玩、丰富的，很符合现实的。我们不是啊，我们的教育是纯洁教育啊。我曾经有一次问了一下我们的高中生，嗯，说学校呢会给你们有一个比较公开的男女可以接触的一些活动吗？嗯，他想了半天，他就告诉我说，老师，有一个就是我们呢自己呢的大人们会给我们来一个叫做成年礼，如果父母很重视的话，嗯嗯嗯嗯、就你长大，像日本人一样，成年礼，你已经成年了，是是是，但是在这个互动上是没有的。可是他又想了想，告诉我说，哦，我想起来了，了不起就是土风舞吧。他说他们会有一个土风舞，土风舞就是男女要拉手啊，对对对，嗯、高中。哦，现在哪个学校有土风舞啊？嗯，我觉得那个土风舞三个字出来，哦，那个学生对大概会笑我们，你们是活在哪一个年代？哦，他们就这样告诉我。我说那你们到底还有什么活动呢？他说没有，体育课也不在一起，哦，嗯，对，都没有。了不起是他们自发的一个团体的活动。我只有想到扫地呢。就是班上如果男女生，我倒觉得真的是，如果是男女生和班一起上课的话，那就是真的都有接触的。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不像我们以往男女分班甚至分校，对不对？嗯，楚河汉界，
然后但是现在因为分都是合班上课，我倒觉得是随时其实上都有男女接触。嗯嗯，啊，只是让我突然想到，如果真的是就这样 mingle 就是这样合在一起的话，真的可能只有打扫校园了。我觉得哈，其实这个其可以做一些改善啊，比如高中的这个毕业典礼，他也可以趁这个机会要步入大学了，应该也是家长们同意要谈恋爱可以的阶段，看看有一些什么活动呢，就放在毕业典礼的前夕啊，还有呢，进到大学的时候，我觉得那个大学的新生训练啊，也没有我们，我觉得大学的新生训练呢，不要来一个什么，光只有校园介绍啦，啊，然后上课注意事项，啊啊，可不可以让他们也有一个很漂亮的一个美好的活动？嗯，因为大学有三个功课嘛，恋爱、社团嘛，跟学业嘛。你有没有把三个顺序搞错了？恋爱为先，对，你学业为先啦，大部分的人不要玩玩恋爱，到时候被退学休学，这样子不行啊。好啦好啦，我前天去到长照机构去，然后我也是用了四个嘛，健康、恋爱、子女跟金钱。对，钱。哦，我很讶异耶，这些你也是顺序错误，因为第一个要放钱呐。没有没有，你听我讲，三分之二的女性的长者，告诉我第一个是健康，第二个是，哦，对，第二个是恋爱。哦，那就好，第二个是恋爱，我都没想过，然后问他钱，他说钱已经不重要了，他大概很有钱所以不重要了，没有没有， 他觉得那个钱再多也不过尔尔啦，这是真的。然后我比较讶异的是他还有那个浪漫的想法，是要恋爱的想法，而且他们不是有伴侣哦，都是单身的哦，有的时候单身很久了啦，都这样告诉我，对，所以呢应该要从我们的高中大学像这样子的一个活动要办起来。其实你说的我觉得非常的重要，如果我们其实上不是从心理学的角度，而我从心理学跟我们心理健康来说的话，实际上真正一个心理健康的人，一个好的人是因为他的人际关系社会支持系统是好的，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那如果你看到譬如说像我们现在遇到那么多的忧郁症精神疾病这些人，如果他有一个良好的社会支持系统，不管他什么样的状态，他的愈后的情况也都会比较好。所以爱情或是跟别人相处，不管是男性女性和平的相处或是跟别人建立好的关系，其实都是为了自己的健康还良好的啦。所以现在呢，国外他们除了高中的舞会是他们青少年的性教育的一个环境，是的，环境教教，来做教育，环境的教育，还有一个他们会在课堂上呢，还有实践上呢，他们会给他们一个练习，叫做变装国王或是变装皇后。哦，这在课堂上面练习的，没，变装，这时候呢就要让他们去体会那个性别在穿着上，还有他从这个性别转换到那个性别的打扮的时候，他要用的那个男性气质跟女性气质的体会跟同理。所以我们今天是要来谈变装国王跟变装皇后，所以其实就是在让学生们或是让个体其实练习另外那个性别到底是什么感受。是的，哦，那这很好的同理心，欸，是他就不会只是沦为课堂上的理论啊，介绍啊，这个很好，跟那个什么，跟那个就是去体会怀孕或是体会有小孩，您知道国外不是很多嘛，有小孩然后带着小孩怎么上课上学，有的老师甚至就是买鸡蛋给学生，然后学生必须要在这两周或是几周之内带着那个鸡蛋，把它当成小孩，去体会未婚怀孕或是体会当单亲妈妈单亲爸爸的那个感受，是不是有异曲同工之妙？有一些，有一些。然后现在呢，他们在课堂上呢，有分两块，一个是他们真的以后出了社会的时候，他们对这一块很有兴趣，
那我们先谈课堂上的，再来谈他们出了社会，他们为什么还乐此不疲的要当变装皇后，跟变装国王，当然不是所有的学生都是，是，因为有些家长就很害怕说，课堂上有给他们这样的体会，是不是他们后来都全部变成这样？对于这句话，我有一个解，我们课堂上面都教英文嘛，对啊，从小学对不对？三年级就开始讲英文。可是我们哪一个人英文讲得好？好，我举个例，我们从小都讲中文，对吧？我们讲中文教中文，讲中文讲了很多年，请问我们哪一个人写过小说《红楼梦》巨作？那个意思是不是说课堂上面教他什么他就会变成什么？这个就很像是课堂上面教会我们很多的知识，可是那些东西没有必然一定会怎么样产生的关联，这也是一般家长焦虑对很恐慌的地方。好，所以呢他们呢很有趣的地方，他们的我们先讲变装国王，变装国王是女生，变装国王好国王都是由女生来做这个实践，对，因为女生变男生，是的，好，是的，所以呢他们大多数呢他们会很有趣，当然男性没有乳房，他们就会用绷带或是塑衣，把乳房捆绑，是的，让它等于平胸，然后接着他就会那个脸上呢会故意有一些的胡子胡渣，他就会有点像我们的电影里面演那个老人也好或是那些古装戏剧的胡子，那个都是兜上去的，对，可是好真哦，对，有没有？对，化妆术嘛。对，然后呢，他也会把那个袜子啊，还有呢，这个乳胶的阴茎，他就会系在他的下体，做下体，然后他就有这个性征。对对对对，那个要出现，对，那当然，要不然就塞袜子。哎，对对对对对，可是也不能太明显，因为正常的男性也不会那么明显的。城市猎人一样是故意这个勃起的阴茎到处走，是啊是啊，这真的，因为那个阴大部分可能像那个细胶的阴茎都是已经勃起的，他没有做那个小小的没勃起的样子，对，他几乎就会塞袜子，对的，塞袜子是比较然后就穿着男性的服装，然后或是西装打领带，他忘了一个喉结，这个很难，这真的很难，这个很难，可能要装一个那个什么项链什么诸如此类的，不可能，不可能哈，所以他就开始呢，出来的坐姿就要打开，然后他就要讲话的样子要很 man， 你不可以穿这样，然后还很柔嘛，那就会不太像我们一般的性别角色，我们一般的性别通常的男人讲话哦，多数都是。声音是大声的，有力量的，然后坐姿呢，就是非常的有那个姿势，他气势。对，其实男性女性很大的差异是坐下来的时候腿到底开不开？要开。膝盖打不打开？因为大部分女性是合着的，膝盖是合着。男生其实是打开的，跟轻松随意的。然后肩膀、手背，其实上这个地方就是胸部这个位置，他们是 open 的。所以他们经常会可能跨到别人的领域里面去，但对女性来说，我们经常这个胸部的位置其实是比较 close， 是因为我们要保护我们的，我们的那个胸部这个器官，怕被侵犯，是无意识的，对，就有这样子的动作，好，所以呢，当他们扮演成男性的时候呢，他就要把他的女性特质全部拿掉，这时候，然后就把那个。比较强烈的男性特质呢就出来了，我想应该很重要，就是说这些女生必须站在男性的角度去思考，并且去把她所有平常时候的观察都要显现出来，就是像就是走路啦，或者是说话，或者是她的坐姿，任何时候都要像个她观察出来的男人的样子，然后最好呢当这个打扮呢别人还没有觉察到，那是最成功的。对对对对，别人突然发现，哎呦，我们今天有个新同学，是，对对对，新同学，然后哎，那个女生为什么没有来？这个是最成功的。是的，是的，所以他就从这个当中呢，去了解当女性跟男性在那个欲望上，还有思维上，
会不会有一个矛盾冲抵？这也很好玩耶，因为我就必须站在一个男性的角度重新来看我所有身边周遭我的同学，男性同学，对，比如说我从我的男性角度去看男性同学，跟我从我的角度去看女性同学，所以他必须去揣测这个，他身为一个女性的时候，在男人的眼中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形象，那他现在身为男性，他要用男性的角度去看女生是什么了吗？对，没有错，所以这样子的体会我觉得是非常深刻的，很好，当事者而言，那当然其他的同学就要给予支持了，不能认为他很奇怪，因为那个是课堂上的一个作业，对，一个作业，体验作业。我觉得这样子很好，就是在一个氛围下，刚好有这样的练习机会。是，不然有一些同学如果看到女生故意这样子的打扮，可能就会开始好奇呀、还有一些的耳语啊，嘲笑、大部分因为年轻人他们都是用嘲笑的方法，说你今天干嘛吃错药啊，对，穿成这样啊，对，打闹，对，所以接下来呢，我也要再去说一下我们的，还有一个是刚好相反，男的变成女生 dress queen， 对，就变成变装皇后，走进时光隧道，踏遍每个街角，城市的璀璨风光，高雄广播陪伴你探索。我是主持人林彦青，我是主持人李寻，欢迎收听高雄广播电台 AM1089 FM94.3 彩虹旗的世界。我们今天在谈那个美国高中校园的另外一种性教育，他们叫做环境教育或者角色扮演。前面呢有一个是化妆舞会，对，就是我们前面开头的时候是说明，美国其实上他们可能在校园里面会有意无意的利用一些机会教育，然后让学生其实练习进入到成人，尤其是一个两性，其实说真的我也不想说这个话，但是就是在一个性关系或是在一个练习他未来的情感关系，然后我们也刚刚谈到了就是变装国王，对不对，变装国王的一种教育，让女生女同学去改变为男生嘛，那我们接下来是男生变女生叫变装皇后，变装皇后现在在台湾是有这个市场的，对，这个工程浩大呢，而且他们在台北演出的机会会比在南方多，因为台北对这一块是比较接纳，而且也同理，因为那个是要收费的，现在有一大批人其实是像 TLC 电视台，就是这些，他们其实上也有一大批有这样子的人，有这种倾向，他们其实几乎只有在家里的时候才卸妆，否则有很多人他们是用 dress queen 这样子的一个形象在所有的人面前，而且是什么时候都是如此的，这么样子过日子，那 TLC 最近也有一个新的reality show， 就是那个叫做什么就是实境秀，它其实上是在专门介绍有一批青少年，青少年他们也希望自己从事于这样子的一个，不能说是工作，就是他们希望他们的外表就是像一个女孩子，也有这样子的一些人，那当然我知道的就是在这个变装皇后后来呢都是同志，男同志多数是男同志，他们就会用这个变装的方式成为他们的职业，成为他们的职业，然后这个过程中呢，他们本来刚开始的时候是因为参加了学校的戏剧表演，有的是这样子，有的是这样，有的就是你说的那样，是，然后他就戏剧的表演呢，居然对这样子的一个装扮自己觉得很有兴趣，然后又可能发挥，那在那个过程里头，他就精研了所有的化妆术，女性的化妆术，是的。后来他们的化妆呢，因为化起来呢非常的立体，而且那个的美感很特殊，引起了真正的女性非常的崇拜跟好奇，还会私下来请教他们
怎么夸张的，因为那个实在是很夸张，画成这样，那他就觉得很有成就感。对，这个少部分的这个以为职业的这个变装皇后的男性呢，他就告诉我说，其实呢他非常的享受在那个舞台被重视的那一刻。是的，因为他平常觉得他一些时候当同志还没有像他上舞台的时候是不管男女，对他来讲都是投以一个注视跟崇拜的眼光。对，那我就问他咯，我说那你的观众群是男性为主还是女性为主？他给我的答案也出乎我的意料之外。他说三分之二是女性。是的，去看。是的，而不是男生。是的，男生很难接受这种事情。我觉得我们女生的宽容度比较高，这倒是真的。我想要说明一下，虽然我们今天可能要回来是高中的校园的练习，但我们正好提到 dress queen 这个行业或是这样子的一个身份认同好了。那你会看到那个，我觉得我是看这些实境秀我发现的，他们是这样子，他现实生活当中有时候会受限于自己原本的那个样貌，或是受限于自己男性女性的那种身份的认同的一些状态。但是呢，他们都不约而同，其实会有一个特色，就是当他变身为女性并且站在舞台上面的时候，他是另外一个角色。所以他们会把另外这一个表演，就是他这个dress queen 这个角色，给他另外一个他想他挑的一个姓名。所以他拥有绝对的自主权。对，我要叫这个人什么名字由我决定，我的样貌是什么由我来决定。而且他们会把自己所有的可能这些的不满或是我的期望，我变成一个什么样子，完全投身在这个角色里面。所以它是一个很享受的过程，它也是一个自我发展跟整个全部可以极度发挥自我的一个机会。然后再加上如果又上了舞台，你也知道美国人啊，然后很会人来疯，所以呢他们其实在舞台上面获得所有的注目跟所有的灯光跟所有的掌声，他那时候其实是会有很大的成就感的。日常生活当中，像我们这么我平凡的人，我们其实很难得获得那么多的掌声的，因为其实那掌声是很直接又现场的。我们的掌声往往是来自于我们做了什么，有什么成就。比如假设我们可能投了一篇稿，对，投了一篇稿子，或是拿到一个某个计划案，或是读了书，像我们以前都是读书考试拿了奖状，那都已经很后面，可能一个月以后的事了。可他们的那个掌声是现场的，马上的，立即的。而且你也知道一上到舞台去之后，那个灯光一打，全场所有的注意力都在自己身上。可是当卸了妆回到校园，他就是一个很普通的小男孩。所以那个是完全不同的两种极端的。你说的刚刚的那些的心理的层面跟过程呢，确实他们谈出来的都一模一样。非常享受，非常享受。而且他们也不见得这个的收入是丰厚的。是的。可能辛苦。可是呢他不会在乎。因为他觉得他得到的关注跟满足感胜过于他的金钱。是的，因为那种东西的，譬如说对自己非常满意的自豪的那种东西，跟自傲的那种东西，其实不是其他的东西上面其实是可以比拟的。不过我们回来那个，我怕万一担心我们说了之后，万一有家长听了就觉得，学校里面如果有这种作业，未来我的儿子会不会变成 dress queen？ 应该在我们前面已经说过了。因为会喜欢的孩子跟不想的孩子，其实他们会自己做决定。是的，而且这种比例呢，不是我们所想象的，是每一个孩子都想。对，可是他有一个很大的优点，就是真的可以去做同理，实际上的同理跟体会。对对对，同理一个另外一个性别，而不是只有理论上。对对对对，去告知，是不是说我课堂上面告诉他们，你们要体会女生很辛苦啊，怎么样？那个没办法，对，没办法的。一定很多的教育都是需要我们的生命成长，都是需要我们去经历的。然后每个人经历又都不一样的感受，没错，然后造成不同的影响，没错。所以呢他们在国外呢，他们就会告诉学生呢，说其实身份呢都有可能在特定的时空的表演呢去做一个建立，
也可能去做打破，对，再重新开始，对。所以身份呢，有趣的地方，你今天觉得你是女生，那你就在社会的文化中扮演这个女性的角色，嗯，你也可以借由这样子的一个练习，嗯，去做一个男生，嗯，然后去体会。那当然事后你的习惯性还有你的爱好，你还是会回到你原来的角色，对，而不是二十四小时都是在做你扮演化妆以后的角色，嗯嗯 嗯，这个是一个事实，是，这是事实，然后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让他们从另外一个性别的角色其实来生活一下子，嗯，所以他们哦，这下子就要男生变女生，哎，工程很浩大呢。哎，都一样浩大啊。女生，我觉得女生变男生比较简单吗？简单，因为男生不化妆。男生不化妆，可是那些，然后我穿个 T 恤牛仔裤。可是那些附带的也很麻烦呢、啊。你只需要注意就是胸部跟那个跟性征。对，就是性征这个东西而已。而且你看哦，女生要变成男生哦，其实很少有这样子的练习机会。哎呦，不用，对，那个练习机会太少了。哎、你看，在所有的舞台啊，还有什么歌仔戏啊，对，我们的北京这个国剧啊，对，多数都有很多的范本，都是让你去男人扮演女人，对。所以他的这个角色的模仿性是常态的。我们的歌仔戏是女人模仿男人，可是京剧里面是男人模仿女人，因为以前的时候女人不得上舞台，嗯，特别是酬神或是什么诸此类很重要的，所以才难免一定要就是旦、哦、生旦净末丑，那个旦本身是要由小男孩还没有变身的来假装那个女生、嗯、是以往是这样，但是我们的歌仔戏全部都是女生扮男生，是的、哦、歌仔戏里面有趣的地方最有名的就是杨丽花，对吗？她当时都是以扮男生为主，对 对, 对，然后包含她的声音我觉得也比较低沉，是也比较低沉，就有点比较相类似，假设声音像我们两个这样、那就不成了，是的，除非我们 要故意用很低沉的声音，对，那也是很辛苦的呀，对，你变成像啊，我知道啊，要干嘛，你看我现在就学不来啊，学不来，我学不来啊啊，那这个呢声音就会破功，是，有没有，是，对啊，就会，所以就是假扮另外一个性别这样子的一个教育，我觉得是一个还蛮大胆的一种教育，对不对、嗯、好，那我们来谈男生变女生，我就说工程浩大吧，第一件事情先要那个吧，光毛，光毛吧，尤其特别国外的女生，哇，从很年轻就开始那个了，除毛了，所以第一件事情总得要除毛吧。你是说男变女吗？对啊，男变女啊，第一件事情不是要除毛吗？还胡沙子，对不对？也要弄好，嗯，这是不容易，因为他们的络腮胡是比较流行的，对啊，再怎么刮都有那个痕迹，对对对，他就要擦够厚的粉、啊，对，去掩盖，不然那个一下子就被看穿了。对啊，所以我说真是大工程哎、欸，所以他们呢会认为在这样课堂里面呢，这样子的一个改变性别的认同呢，有了一个出口，嗯，一个很重要的出口，它也可以是把你的某一种的性幻想，嗯，不可以在这个平常家里运作的话，你就可以在学校的课堂上里面练习，嗯，等于它有一个短暂的机会，嗯。有一个很漂亮的出口。你突然让我想到这件，你突然这么讲，让我想到一个电影，就《丹麦女孩》。哦，有这个我也看了。对 对, 对对，也因为她其实上次结婚之后，有一次是因为扮演这个女性的角色，所以她就突然开启了，原来她突然发现原来自己的那个内在里面的一个想欲望做女生的出口。是的，就这么出口了。嗯，嗨嗨嗨。说这部丹麦女孩的太太，我也觉得是了不起的，好伟大，伟大，因为她可以同理，然后也完成她先生的梦。是的，我觉得不容易耶。是的，所以真的是一个很伟大的女人，在这部片子里面，对，嗯，所以您说的就是，其实这样子的一个练习，让男生可以知道，成为一个女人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工程，跟很长期的
工程，因为他还要学习穿胸罩，是，还有呢就是要练习穿丝袜，一个最经典的就是他要练习怎么穿上那个丝袜，还有高跟鞋，对，还有高跟鞋，高跟鞋的练习也很重要，对，那另外的就是那个举手投足之间，是的，他就要刻意的更女性化，是他必须得收敛起男性那种豪放，对，豪放的那种姿势，对，那他必须得学习着。女生其实在这些高跟鞋或是丝袜或是身上的胸罩内裤的这样子的一个禁锢之下，他怎么样子能够去像一个女人这样的思考，所以呢他们曾经呢国外呢有一个学理很可爱的学理，我也觉得有趣，它叫做性别欺骗。性别欺骗啊，我也是第一次听呢，我觉得很有趣，他觉得性别欺骗的原理呢就是允许个人啊，去接受拒绝接受男生或是女性二元化的处罚，就意思说我出生的性别是女生，但是我其实不想要做女生，是我必须得用欺骗的方法是来呈现，啊，我欺骗是骗自己还是骗别人，都有吧我觉得都有，还是骗政府、应该都有，其实那个欺骗的意思是我反对我自己的这个出生性别，那所以我就扮演了另外一个角色嘛，然后就让大家误以为我是另外一个性别，对对对，就像花木兰里面说的，对啊，还有花木兰，对对对对对，花木兰最古早的李变男，哦，那个也很成功哦，对呀，他可以在军中这么久，我都不知道他尿尿，他尿尿，对啊，洗澡尿尿怎么办？他应该是避开尖峰时间，我觉得那个基本上是小说而已，对呀，洗澡。不然他去打仗没有时间洗澡，大家都是跳到河里面去的。哦，我觉得洗澡可以避啦，你知道吗？我那时候我念军校的时候，我们是要一个澡堂哦，是所有的女生是要共同一起洗澡的。你们以前还是那种中间一大个，一大池水的那种啊？可是回到学校里以后，因为我们要去做一个操练练习，回到学校以后，当然就。一间一间一间的，对我等一下再讲我的好玩的地方。好。它不影响未来，充满信心与期待，爱一直存在，属于我的时代，无时无刻都精彩。就在高雄广播，最懂你的电台。我是主持人林彦青，我是主持人李寻，欢迎收听高雄广播电台 AM1089 FM94.3 陈虹琪的世界。就让我想到，对，我其实在军中的时候，也差不多所有的训练呢也跟男人差不多了。你只是外表不是女人，不是男人而已。没错没错，行事风格完全都要像男人一样。因为当时早期我们还有一个就是真的要反攻。是的是的，要反攻回去。是。所以完全都在备战，从高中时期的军训护理，军训课就要练习包扎。所有的女生都要练习包扎量血压，因为你读的是、那个、没有一般的学校也是哦，一般学校的护理，一般的高中学校一定有叫做军训护理，军训课就是你要练习打靶，对，然后护理就要学习包扎，哦，一般的女生都要。是的，现在是从前面吧，12年国教以后就把军训拿掉，因为以为不会有战争，对，以为不会有战争，所以现在改成情感教育。哦。现在高中我以为现在是全民国防这样子的，我其实以前我们军训课也上过护理，护理就是在军训课里面上的，但就是军训，是那时候就是我也去打靶，就包含了所有的高中生都在做准备，对。那因为我自己本身当时念的是国防医学院嘛，所以呢更是真的是军护，更是，所以呢当时的练习包含我们的速度的快速，吃饭啊洗澡啊，都限制你在很快的时间你就要完成，所以你也被限制那种洗澡一定要2分钟就要洗好了，就要出来了，所以在那个过程里面呢包含你要去擒拿，你的性格怎么可能？
慢悠悠的，怎么可能过那个两分钟的洗澡？后来人家都说我很优雅，我都觉得那是反差。真的，现在很多人都觉得我很优雅，我觉得是反差、哦、所以呢，我现在还有遗留，好的遗留啦、不叫遗毒啦 okay, 包含坐姿、坐姿一定会是椅子的前三分之一 那是军人的坐姿，那就保持你腰杆挺直，那接下来呢，就是我的脚步，缩小腹也是，然后走路、我是步伐是快的，因为你、就训练你要赶快做一些事情、所以步伐会是快的，然后包含我现在的吃饭、我现在已经故意让自己很慢了、我还是15分钟就吃完了啊、怎么不太像是我理解的你啊，是、那我这样吃饭还比你慢呢，对、对、哦、所以我在那一套、的过程的训练里头，我觉得他有遗留了这些，那我也知道说其实应该要细嚼慢咽、对生活健康是好的、可是那时候在训练里的时候，因为你吃饭的时间过长不行的、因为打仗一开始的时候你说你饭还没吃完、所以甚至你只吃两口一有敌人、你就要马上应对了，所以那时候所建立的观念，我觉得在那种思维上打仗是没有所谓的女生啊，所以你们没有睡午觉吗？哦，不睡的。不会啊，军中都一直训练他们睡午觉呢。我在军中20年，天哪，那个中午睡觉简直是跟命一样啊。那是学校啊、你那个是学校啊。我也是学校、可是我们就是真的是以战争为主轴。是的，哎，战争为主轴。所以真的你会看得到，就是军人的那一个，就是说那一个领域或是那一个行业，他其实积极极力的把所有的女性特质全部抹杀掉。没错没错，他就是以男性的思维，对，男性的动作，勇敢坚强、威严、然后还有你可以不怕血，你也不能怕血，你就晕倒，是，而且你要有当机立断，是，因为你要救谁嘛，哪一个是可以先救的，哪一个是后救的，你这时候的怜悯性是要降低的，你是按照你完全的理智在做这些救人的工作，医学其实很多时候是走 SOP 的，它是非常理智的，它不能有情感面，你不能看到很多人怎么受伤了，你最好的朋友或是、正在一起帮忙做护理的、然后一枪中命了、然后 你还在那里哭，那 你很情绪崩溃、久久不能自已、那旁边又有一些受伤的人进来了，对，所以要马上收拾起自己的那一个同情，所以有一些的家属啊、旁边的人就会觉得说、为什么护理人员很无情，会以为不是他无情，因为他要训练他很理智，是的，所以你想想看、以你一个女生进入到一个纯粹男性的环境，跟像我们现在真的要谈的这一些，就是学生要求他像男生一样，然后要去装扮成女人，其实他们本身从另外一个角色置换到另外一个角色，那个是要有很大的一个适应，哎，应该怎么讲，它是有很困难的，嗨，那所以男生变女生啊，就走在校园里面，对不对、你刚刚说的、就像这样子、女生扮男生走在校园，男生扮女生也走在校园、如果依照我对青少年的理解、我觉得哇，那个男生扮女生的可是得到讪笑啊，嘲讽啊，然后玩弄啊、可能远大过女生变男生、有可能，对，因为男性、其实、不能接受这么绝对的女性特质，没错，尤其是对男生、对，像 Sissy 啊，或是、娘炮啊、这样子的说法，女性呢原则上是比较温暖，包容性也比较多一些、所以有一些的、具有男性女性特质的男性呢，他们会喜欢跟女性的团体接触，他会得到同理，对，然后也不会，因为他是姐妹，不会受到这些的揶揄，而且女性会把他当成真的好朋友看，所以这就是回应你前面那个说的啊，因为如果 dress queen 的话，其实下面的观众三分之二是女生啊，对，三分之一才是男生、是因为我们其实上他的同理性跟接受性，对，我们宽容度，女性的宽容度比起男性来说普遍上其实上是大的，所以您可以看得到有一些同性恋的男同性恋者的家庭往往可以接纳的都是先从妈妈来，或是女同，不管是女同志也好或男同志也好，或是有任何的家里的孩子的问题
身心障碍啊或各方面、嗯嗯、你会看到其实可能会比较容易接受的是妈妈，没错，对，然后再从妈妈去影响的爸爸、嗯、如果是我们传统上的、中国的家庭的话，这种男尊女卑或是男生比较威严，你妈妈比较那个、嗯、我们传统的家庭你就会看到其实是妈妈比较容易而且被改变，对，而且妈妈也比较容易发现问题，她比较敏锐，对对对，比较容易。嗨，阿姨，嗯，这个也好，对，我觉得这也好，因为刚好女性的这些的敏锐度、接受度、可以弥补，嗯、孩子在这个过程里面遭遇到更大的伤害。是的，不过就是说在校园里面，我觉得这样的教育是非常好，因为让这些男性们、男性的学生、青少年，对，可以体会一个青少女的那个心情。嗯，就是非常好的一种教育方法。是，嗯，所以呢，在学校的性教育呢，我们就会认为它不应该只有单向，绝对的男性跟女性，对，应该要让它多元，对，去理解，对对对，然后这些的理解之后呢，他就可以让自己呢，在这样的各种不同的结果，可以去看到，也可以去省思。他就可以真的营散出友善校园。嗯嗯，就从外界来说它是一个友善校园，但你想到有一个是就是说在这样子的一个体会的一个教学经验当中，其实也让某些的人他原本是必须符合别人对他的那种期待、嗯、可是借由这样子的一个装扮的方法或体验的方式，他其实是可以去练习他原本真正想要做的、嗯，那有些人可能就因为这个样子，所以你的意思是说有些人就因为这个样子，所以就干脆就直接装扮成另外一个性别吗？也有可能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嗯嗯嗯。所以呢在这个学习里面呢有一个很重要的方式，就是让他在某种程度上去忘记了稳定的身份的有用性，稳定的身份的带来的利益啦。那么就是说我原本的生理性别所带来的好处，带来的好处。嗯，教育最重要的宗旨就是说你可以按照你自己的意思做你自己。是的，当然教育也是，其实上是教会我们每一个个体在做决定的时候，其实必须要负起责任来了，对不对？嗯嗯嗯。那也可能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机会，让很多原本是我们把它叫做流性恋好了，流动，流动的性别哈，所以它不是在男性跟女性中间，而是它从中间是流动的，这样子的一个人，他其实也是叫 questioning 哈，是另外一个 Q。Yeah. 所以这样子一个流动的状态可以让这些学生们原本对自己的性别是很抗拒的也好，或是很不安的也好，或是还没有确定自己性别的人，可以借由这样子的一个体会活动获得了一个出口、就你刚刚说的出口、也让他有这个机会实际上去重新认识自己，对，然后借由装扮的方法也去体会，如果万一我是这样子的话，我可以过怎么样的日子，然后我就觉得哎，那我这样过这样的日子我怎么做好准备，对，高兴的之后我怎么做好准备，所以这等于算是一个练习预前、就等于事前上、对自己要做这件事情的一个尝试、这个尝试呢他就可以知道他遇到的困难是什么、还有呢假设这个困难出来了，他有什么能力去面对跟处理？对，对对，那如果他可以面对跟处理，或是这些旁边的人也都持着一个好的态度跟对待，那他就会走得比较顺利。是的，那这个顺利呢，有可能会是在同侪或是校园里头先被接受了。对对。可是父母那一关呢，就变成他自己要个别去克服的了。因为每个人家庭都不一样。大多数的父母在这一块，可以是。你呢玩一玩可以，临时的一个有趣性好奇性可以，可是如果你是比较多的时间你经常扮演着这样子的另外一个角色的话、父母通常是几乎不接受的。这个东西也都很大差异，就是可能女生扮演男生像中性，我们把它叫做中性的角色可能比较容易接受，可是如果自己的儿子，对，然后着女装，那个就很难接受的了，应该是父母先抓狂，对，是真的、父母先抓狂。不过我还是要先说明一下，如果听众朋友其实上不用太过惊慌，
如果您的孩子，就是说如果你身边周遭这些人，他如果本来就是一个非常清楚他是一个女性或男性，他本来就是一个很清楚的自我认同的话，其实你不管怎么样的练习，他还是会回到那个状态。可是我们的目的是为了让他有更多的同理心，所以这样子的一个教育其实教会了，我觉得是在未来的情感关系或是自己的情感关系会更顺利，会更容易站在我的伴侣对方的立场，对 partner 的立场去思考跟考虑很多的事情，而不是只是站在我单纯的立场去思考的。嗯嗯，这是一个教育的美意。那附带的价值是也可能在青少年期，尤其特别是青少年期，对于某些对于自己性别认同啊，或者是有一些自我的认同上面来说，有一些还在不确定的状态，这是一个他未来生活模式的一个练习，事先的一个预言。这也是事实，为什么呢？有一些的像跨性别者啊，他们在做性别的肯定的时候，他们也会说，本来他们是很混淆的、矛盾的。很幸运的是，刚好他们在上课的期间有老师愿意跟他们谈起这个的议题，或是有这样的机会让他们去做练习。接着呢，他们在练习当中呢，因为这个环境的友善，让他可以比较稳定的去思考他到底是不是想要做另外一个性别。那这时候呢，当他很认真的静下来，也经过了这个过程，也跟这个可以谈问题的老师有了一场深入的沟通跟情谊，他就更确定了他到底是不是真的要走到另外一个性别。他觉得这是一个对他人生而言很不错的一个启蒙。是的，而且我们刚刚说，其实那个我所谓的流性，它流动，其实上它是一个流的，它有时候会多流到对面那个性别，可是也有可能会回来自己的这个性别会多一点，所以它就是一个不稳定的一个状态。有些人是这样子。那说真的，对于这种情况，我有时候会基于同情。为什么？因为我们从小到大很清楚确定自己的这样子的性别，不管是生理也好，他正好是跟我自己心理认同是一样的时候，其实我们是比较幸运的。那有些人真的没有这么幸运，那这样子也是要让他有一个等于算是要有探索的一个机会的，要不然他永远都在那个地方怀疑，然后就觉得不确定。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其实对青少年的学习，我觉得是非常糟糕的了，因为他就。遇到这样的问题的时候，他平常对于功课上或是交友上他完全没有办法定性，是因为他得要找到一个安身立命的地方。对啊，偏偏这两个是极端。对对。那也有可能这样，像你说的，还没有确定之前他也在秘密的做这些练习，对，不幸的呢意外的被发现了，受到的是嘲笑跟侮辱的时候，他有时候这个关卡没过，压力没有办法承受，他也许选择了离开这个人间。是的，其实我刚刚突然想到是，或是逃学，是被退学，我们也听过，其实是父母亲用死亡自杀来威胁小孩，用我自杀给你看这样子的方式来威胁小孩，逼迫小孩再回到他原来的那个状态里面去，所以孩子最后可能终究忧郁症的比例就会变高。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所以遇到这样的情况，我会呼吁我们的家长们就是静下来，不要惊慌，然后可以向外面求助了。如果你真的不能理解，就向外面求助，也可以启开一场我们亲子之间的交流。是的，了解孩子到底在想什么，想做什么，那先不要用这个非常恐惧或是生气的方式去对待。是的，所以最后一个我可不可以呼吁各位，就是说明什么叫做爱。我认为父母亲的爱，其实他非常伟大的是，我让我的孩子成为他想要的样子。或许这就是一个非常伟大的一个爱了。好，也欢迎各位朋友们继续收听我们每个礼拜天10点到11点高雄广播电台AM1089 FM90.3 彩虹旗的世界，拜拜，拜拜。